的秘密花园，夜太美，尽管再危险，总有人黑着眼眶熬着夜。爱太美，尽管再危险，愿赔上了一切，超值千年的泪。痛太美，尽管再卑微，也想尝粉身碎骨的滋味。你太美，尽管再无言，我多想用诗对隔绝世界。我的王妃，我要霸占你的美。我们这边什么都很大，刚才有说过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哦。大家一个，不是这个啦，是什么呢？啊，华丽的啊，不是中指啦。哦，怎么这样子？哎哎呀，介绍我自己吧。啊，我们今天呢就来介绍佩妮巴巴大侠的自我介绍啦。修为比你想象的还要再大一点，只要一听到别人开始在啰嗦，那我就会跟他猜拳。我拳头很大，你要不要试试看呢？啊，这么大会受不了。哎呀，他现在有点不听使唤，但是还花式比中指，真的是，没关系，大家，我回去再好好调教这一双手啊。初见安安，给你直接画重点看哦，就是这里，这里就是重点。啊，未来人都不喜欢穿胸罩的啦，这个小帮手真的是很灵活哎。他还会干嘛呢？首先还会比耶呢，还有帮大家加油，陪你打气，想被打气或是想被打的都可以在这边排队哦。我很喜欢的就是这个，这顶帽子是舒服头上的帽子，被我抢来玩了。这顶帽子拿下来，大家就会发现舒服它其实是地中海秃。如果想要知道舒服到底是不是真秃还是假秃还是薛定谔的秃头，大家8月5号可以去笑他。Fuck！ 地球的资本老鼠，是我小看你了，拜托让我回去吧。